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教大家来制作我们的 Angry Bird 的头，所以我们就点选我们的一键头圆形工具。那这时候我们就画至这个，记得把右边这边的圈选起来，还有这个进阶的。如果你要改它的线条粗细的话，记得把它选一下。那我们就拉一个圆出来。OK， 好，那把它稍微移动一下好了，到这边对齐它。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控制节点，这边稍微往下一下，这里也是稍微往旁边一下。好，那么这边稍微这样，这边的话稍微突出来一点点。好，做到这边就 OK 了哈。那如果你想改变它的线条粗细的话，可以在这边可以稍微改一下。哇，太粗了。好，那比如说下面这边改粗一点点，这样就好了。OK。那接下来我们就上它的这个耳朵，耳朵的上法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因为它这边是在下面，这边是上面，所以我们要知道它的层级。那我们选用的是这个 P 工具，就是绘图笔工具。我们来手绘一下，把画面放大一下，就这样画一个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那不顺的话，再画一次好了。它这边应该是从这边开始 ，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第二笔就从这边开始画，画到这里。好，基本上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先把这个地方先画到这边就好了。这个是我们的 Angry Bird 的头。那非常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。